我国是一个养猪大国，拥有悠久的生猪养殖历史。而随着时代的发展，养殖方式也由经验主义逐步扩展至智能化养殖的整个养殖过程。信息化、工业化、智能化是猪场发展的必然趋势。如果固步自封，不发展优化现代化智能猪场，那么等待养猪场的就是被行业所淘汰。相比传统养殖方式，智慧养猪已经不再单纯依赖于人工经验，而是通过数据分析和智能决策，实现了更科学的养殖模式。智慧养猪通过引入先进的养猪设备和智能管理系统，实现了全方位的精准化管理。智慧养猪的设备系统包括智能周料喂养系统、哺乳母猪精准饲喂系统、智能精准化饲喂系统等等，可以降低仔猪的死亡率，降低育肥成本，提高养猪效率，保障猪只健康安全，节约人力物力，同时减少环境污染。这点是传统养殖方式无法比拟的。智慧养猪使养猪场管理更加科学和精准，减轻了劳动强度，提升了工作效率，可以实现一个人管理2000头猪的管理方式。智慧养猪的出现，为养猪业带来了更多的机遇和可能性，推动了养猪行业朝着更加现代化、智能化的方向发展。它不仅提升了养猪场的竞争力，也为养猪行业带来了可持续发展的新动力。关注我，学习更多养猪知识。